同学，打扰你一下。你好，我是雷玉成，我在这边街头摄影，我可以帮你跟狗狗拍张照片吗？好啊，很简单的照片。先生怎么称呼？我叫黝黑。黝黑，他叫什么名字？他叫 Bobby。Bobby， 哦，我可以摸他吗？可以啊。可以吗？当然可以。Bobby， 他应该没有很大哦，年纪应该没有很大。他只有1岁。对吗？对，看得出来。就是对什么东西都很好奇的那个年纪。对，超活泼。Bobby， 男生。男生。Bobby， 哎，坐下。Bobby， 很棒哎 ，Bobby， 谢谢。加油啊！有，超棒。谢谢谢谢。